甜甜的美梦好吃的，甜甜的秘密不能说。唉，什么时候不知道能像蜘蛛侠一样受人崇拜呢？快救救我！最棒的不知道，最棒的不知道，最棒的不知道。哎呦，我可乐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摔死我了！谁干的？最棒的不知道，不知道。谁干的？可乐，告诉不知道，不知道为你报仇。哼，笑一笑真多事，不知道知道扶可乐起来，不知道是最棒的蜘蛛侠。你蜘蛛侠。蜘蛛侠他从不乱扔垃圾，他最棒了。不知道也最棒了。不对，不知道应该是最糊涂的。还是最邋遢的。看到了吧，大家的眼睛都是最雪亮的。哼，不知道就是最棒的，不知道会证明给大家看的。还有不知道改名了，改成什么了？最棒的不知道。校网民意调查报告新鲜出笼啦！都特别想知道吧？什么呀？特别想知道吧？快说！别卖关子。第一个啊，我校最像有文化的人，谁？肯定是我。切，是你。的他阿华。下一个什么？还有一个啊，我校最不靠谱的人，肯定不是我，这回是你，就是你。让你最能吃的人，名不其实，大力。没有我就能吃，我有那么能吃吗？我有，很能吃。我校最无趣的人。谁啊？快点！其实怎么不快说呀！最无趣的人，哎呦，我肚子疼，不行，我肚子疼。我念，真是。本校最无趣的人，他就是
我还是别念了。哎呦，你怎么磨磨唧唧呀？我来念看。洋洋别。本校最无趣的人是洋洋。怎么会是我？你千万别放在心上，这个调查报告根本就不准。哎，不说，这都是匿名的，绝对靠谱。大力闭嘴！这个不准。再说了，谁没个缺点？闭嘴！这怎么能是缺点呢？啊，不是缺点，不是缺点，只不过有趣的人稍微招人喜欢一点点。那我不招人喜欢。当然不是啦！你看，洋洋学习好吧？啊，学习好。品德还特别好。对。还有体育好。从不迟到，也不早退，不捉弄同学，也不让老师生气。没错。而且你说你还不吃这个垃圾食品，不吃，不喝碳酸饮料，不喝，不熬夜，不上网，不打游戏，你听起来是挺无趣的，你们不用安慰我了。哎，不是洋。行，我做的飞机模型得奖了，你看，多亏了你帮我出的那个主意啊！你笑一笑，你太棒了！我买了新漫画，走到我屋里看去。好。不知道请让开，笑一笑和可乐要出去。请叫最棒的不知道，不知道就让笑一笑和可乐出去。笑一笑不出去了。哎，笑笑。哎，最棒的！可爸，叫最棒的不知道干什么？不知道，我没有在叫你，我在叫最棒的。哎呀，今天怎么这么开心啊？你不知道，你为我设计的独特的竞选造型大受追捧，现在我的照片已经进入学校的宣传栏了。为了谢谢你，我给你买了饮料。哎呀呀，本来就是最棒的。不知道，帮哎呀拧开。快，请叫最棒的不知道。为什么？还是可凡帮哎呀拧开吧。好。哎呀，不知道，不是我说你，要想让别人说你是最棒的，那就得证明你的价值啊。给。可凡真棒。哼，不知道会证明自己的。哼。不知道。哎，我再给你买一个。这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？哎呦，洋洋怎么成这样？这哎，洋洋，你今天怎么迟到了？什么叫迟到？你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我感觉从来没这么好过。洋洋，要不你一会儿回家换件衣服吧？下一节可是柯老师的课。为什么要换啊？不是，你这衣服真的挺好看的，就是过了。走，这叫个性。哦，个性。对。洋，你这看的什么书啊？怎么做一个有趣的女孩？哎呦，洋洋，连我们家那小可乐都知道这是骗小孩的书，咱可不能信。多事儿。我多事儿了，我多事儿了。不站这干嘛呀？该干嘛干嘛去。啊，对，该干嘛干嘛，该干嘛干嘛啊！说你呢，没听见？回去。好，我回去。哎，行，我有件事想让你帮我。可乐要干嘛？看，明天就语文测试了，画红线的都是要背的，太多了，我实在记不下了。你有没有记忆药水啊？没有。有，不知道笑一笑，有记忆药水。不知道多嘴。复习这种事情要靠自己，可乐不能偷懒。哎，笑。哎，不知道可以帮助可乐。怎么帮啊？你又不会做记忆药水。
只要可乐叫不知道，最棒的不知道，不知道自有办法。如果你帮我，我就叫你最棒的不知道。说话算话，一言为定。啊，可乐啊，暖和的剂词是什么呀？哦，是温暖。啊，温暖，谢谢谢谢，温暖。可乐，安全的反义词又是什么呢？危险！快跑，快跑！是危险还是快跑？是他要快跑，一次是危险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远上寒山，石径斜，白是霞。哪个霞？这个字在这首诗里念霞。远上寒山，石径斜。白云深处有人家，停车。不知道你别那样，你看我都被人家打败，你看这怪兽多厉害，刚要赢就被你打败了。哟，这里还有怪兽呢！我看，这个怪兽应该怎么样？我知道，来，我。给我吃一个呗。嗨，洋洋，怎么样？你今天又换造型了？前几天的课老师都不让穿啊。我说洋洋，你前两天不是摇滚风这是瞎范儿，柯老师能让你穿吗？哦，所以我今天换了个可爱的，要去吧？你今天这身儿，哎，你怎么这么婆婆妈妈的？要不要我给你们讲笑话？这是谁啊？新同学？洋洋，那个最不靠谱的，我给你讲笑话吧。你讲笑话，喷天上去了。我再给你们讲个笑话。有一天啊，有一个香蕉，它在大街上走着，突然觉得，哎呀，好热啊，然后他就把衣服脱了。你们猜怎么着？然后那个香蕉就滑倒了。哎呀，洋洋，9个了，9个笑话了。你们没觉得我越来越有趣了吗？怎么会？那我再给你们讲个笑话。对，洋洋，你今天为什么要讲这么多笑话啊？你不知道吗？那本书上说了，做一个有趣的女孩，就应该要先学会讲笑话。关键是一点都不好笑。你这人怎么这么没意思啊？跟柯老师似的。考完同学，立正。啊，哎，请你给我解释一下，怎么笑才能喷到天上去呢？还有你，小喇叭同学，你的嘴难道是永动机吗？怎么可以一直说啊说啊说不停呢？你干什么呀，大力同学？向后站。说得好，说的太好了。洋洋同学，最近你的成绩大踏步的退步，而且不遵守课堂纪律，取笑老师。现在我决定撤销你的3号学生评选资格，反省一下吧。哎，柯老师，再考虑一下。洋洋，你究竟怎么啦？我才不在乎什么3号学生呢。当3号生的人一般都是无趣的人。可是你现在这样不是无趣，有点可怕。怎么会？我都是按照书上写的做的。怎样做一个有趣的女孩？第一，穿有趣的服装。第二，学会讲笑话。第三，
模仿无趣的人，并且嘲笑他。这都什么书啊？洋洋，我这儿也有几本书要给你看。你看看，怎样做一个有趣的小孩？怎样做一个有趣的男孩？还有这个最喷的，怎样做一个有趣的小猫？第一条，给小猫穿个性的服装。第二条，给小猫讲笑话。第三条，模仿主人并鼓励他。放心吧，不知道是最棒的不知道。同学们都拿到试卷了，这节课由我来监考，大家一定要严格执行考场秩序，明白吗？明白。考试开始。不知道温暖的介意词是什么？温暖的介意词是什么？那我们先多翻译词。安全的翻译词是什么？安全的翻译词是什么？可乐给什么？我也不会，没问你。不知道。哎，柯老师，可乐严重影响了我做题。注意纪律。最棒的不知道，可乐把我害死了，再也不想理他了。这题我好像说过。好，考试时间到，大家评比，交卷卷子。来，好了。好，同学们下课。哎呀，笑一笑。大家都找不到了，一定是部里不知道了。有什么了不起呀？既然大家都部里不知道，不知道就要离家出走了。不知道要走了，不知道，笑一笑，可乐。哎呀，累死不知道了，终于写完了。不知道现在累了，不知道要去睡觉了。啊，不知道一定是在做梦，不知道秒。不知道，不要再睡了。啊？怎么说我没在做梦？金牌是真的，是给最棒的不知道的。啊？不可能，
不知道把所有的事情都搞砸了，不知道不可能获得奖牌。哎呀，我为了感谢你，那天你不停的问我问题，结果考试的时候我无意中都记住了。啊？这么说可乐没考砸？我没有考砸，而且都是自己考的。谢谢你。不知道想成为最棒的不知道，这没有错，大家不应该嘲笑不知道。不知道，对不起。哎呀，其实不知道也知道，不知道不是最棒的不知道，不知道其实现在最想当以前的不知道。可以前的不知道是最棒的 A 呀呀的朋友，所以以前的不知道也是最棒的。哎，这里有信，哎，可乐的，哎呀呀的，哎，还有笑一笑的。啊，不知道要走了，笑一笑不喜欢不知道捣乱，不知道还不喜欢笑一笑成天绷着脸啊。A 呀呀不喜欢不知道糊涂，不知道还不喜欢 A 呀呀臭美呢。可乐不喜欢不知道总是睡觉，不知道还不喜欢可乐总想着偷懒呢。不知道，完了，不知道又闯祸了。哎呀！站